我被丢出来的时候，满脸的土。最可恨的是，我把我自己卖了30两银子，也被礼部尚书府家的丫鬟摸走了。我浑身上下就剩了这身细绸的衣服。我冷笑一声，一瘸一拐地从门口走了。尚书府公子程进醒的第一天，我那婆母还一脸感恩戴德地攥着我的手。桃枝，多亏了你，我儿也不能好得那么快。不过短短几日，他就换了一副嘴脸。我儿可是要娶那高门贵女的，娶你不过是权宜之计，你这种货色，给我家当丫鬟都不够格。程进一脸嫌恶地看着我，我娘就找这种货色给我冲洗，那我还不如死了。我在心里暗暗咒骂，早知道还不如让你死了。我嫁过来的时候，程进的脸色都青干了，我拍了半晚上，才把卡在他嗓子眼的那颗枣子拍出来。他扭头就忘恩负义。最后，程进的娘像是施舍般告诉我：“你便留在程家做个粗使丫鬟吧，对你来说也是天大的造化了。”我气得破口大骂：“你这老钱婆，还有你这不争气的儿子，喉咙细的吃个枣子都能卡住。这程家，老娘不惜的呆了。”把程母和程进的脸都气成了猪肝色之后，我被程家的家丁暴打了一顿，丢了出去。还未走几步，我便看到一家更大的门楣，那门口比程家还要气派。那门口站了2个衣着华贵的人，2个人正在吵架。那有些年长的男人说：“给咱们儿子冲洗，我可是读书人，这些怪力乱神之物，怎可相信？”那贵妇人眼角垂泪，若不是没办法，我能用这样的法子吗？听说那尚书府公子都冲好了。那男人神色也有所松动。真的？那是自然。我走上前，冲洗吗？选我，刚给尚书府公子冲好，质量有保障。那贵妇人看我这绸衣，满身的泥，一脸疑惑。你这是？尚书府过河拆桥，实在欺人太甚。那程进好了之后，就把我赶出来了。不信你们去尚书府打听打听，是不是这样？我现在嫁给你们儿子，算2嫁了，但我和那程进清清白白，什么都没有发生。不知你们？那贵夫人几乎毫不犹豫。去，要是别人冲洗，我还怕达不到这样的效果。那年长男人犹豫了片刻，终究是点了点头。那年长男人竟是丞相，要冲洗的是他们的独子季怀川。既然是冲洗，丞相府格外低调，只府内挂了些红绸，也未请外人。我看着床上那面色苍白的男人，诚然，程进长得不错，但比起季怀川，那便是地上的石头与天上的月亮的区别。我八字硬是真的，但我给人冲洗真的就是想混口饭吃。那程进也是我机缘巧合下冲好的，是我猜到他嗓子眼里卡了东西罢了。季怀川躺在床上，闭着眼睛，眉目英挺，睫毛长得吓人，他鼻梁高耸，一张薄唇抿成一条直线。那喜服是院子里的丫鬟给换的，他又瘦，松松垮垮地挂在身上，夜里乍一看还有些惊悚。我摸了一下他的手，冰凉。我一个乡下人，哪有那么多讲究，自己胡乱拆了发钗，洗干净了脸。我跟季怀川说：“你往里靠靠，我火力大，我给你暖暖。”他也毫无反应。幸亏我劲大，我扒了他的婚服，直接抱着他往里放了放，然后躺在了他身边。清晨醒来，第一件事，我便把手探在他的鼻下，还好，还有气。给婆母行礼时，我也不懂规律，手也不知道往哪放，很是局促不安。好在婆母面善，她眼角垂泪。我知道你不懂规矩，眼下咱们也不用管那些繁文缛节了，只要你能照顾好怀川就行。怀川随他爹，
年纪轻轻就是状元郎，外放出去做官，被歹人伤了一刀，回来便这样了。婆母一说又要哭，我赶紧上前给她擦了擦眼泪。她握着我的手：“你倒是个心善的。”我想了想，我们乡下都是怎么照顾病人，直接找到厨房，打算给季怀川蒸一碗鸡蛋羹，正好灶上温着鸡汤。我便打了2个鸡蛋，倒了温热的鸡汤进去，搅散了，放进了蒸架中。那灶上的厨娘应当是认识我，带了3分虚伪、3分轻视、4分不情愿地跟我开口：“少夫人，哪能让您亲自干活？还是我来吧。我就是个泥腿子，哪担得起少夫人这个称呼？我自己来吧。”鲜香四溢的鸡蛋羹蒸好了，我端着回去。端回去之后，季怀川依旧躺在床上，丫鬟应当是给他喂过粥了，粥还在桌子上，不过用了小半碗，而且还是清粥，连点肉腥都没有，所以他应当还是有些意识的。鸡蛋羹放凉了一会，我把季怀川扶起来，后背靠在床上，他依旧闭着眼睛，一副很乖顺的样子。我絮絮叨叨：“季怀川，你可得快醒过来！刚刚厨房里的婆子看我眼不是眼，鼻子不是鼻子的，你醒过来得给你媳妇我撑腰。你说不敬少夫人，发卖，通通发卖。”我给我自己逗笑了。然后我又沉吟片刻：“要不你还是别醒了，你醒了再把我赶出去怎么办？这丞相府我还没住够呢。”我用勺子舀了一勺蛋羹，递到他的嘴边，任凭我怎么使劲，他都不肯张嘴。我想了个招数：“季怀川，你到底吃不吃？你再不吃，我就吻你一口。反正咱们已经是夫妻了，你也应当不想让我碰你吧？”我再次举起勺子，凑近他的嘴，果然，他这次薄唇微张，我把鸡蛋羹喂了进去。然后他喉结耸动，应当是咽了下去。我喂了小半碗下去，直到他再也不愿意张嘴罢了，已经不错了。还未等我再次出门，我便听到前厅的吵嚷声。那礼部尚书夫人在前厅，一脸言辞恳切：“季夫人，你可千万别信了陶之那一派胡言。我们家找他冲喜是不假，可程进能醒过来，全凭自己的造化。虽然与他无关，但我们家岂是那种背信弃义之人？把他赶出来，实在是事出有因呐。陶之他手脚不干净，他在尚书府里偷东西。”那尚书夫人嚷嚷道：“若不是我那金镯子丢了好几个，我哪知道竟然取回来个不干净的。”我简直目瞪口呆，再编下去我就要偷人了。我把盛着鸡蛋羹的碗在桌子上一摔，跟季怀川嘱咐道：“你可别信我是这样的人，我去前厅吵架了。”我气势汹汹地冲到前厅：“哟，这不是我前婆母吗？造谣来了啊！”我皮笑肉不笑：“你瞒我的时候，可说我是程进的正妻，等我把你们老两口熬死，整个程家都是我的，我还用偷？你瞒我花了30两，程进病好了，你连那30两都掳回去了，你怎么不说你自己小气呢？你家程进怎么出的事，你自己心里没数吗？他自己贪吃，枣子卡在嗓子眼，我抱着他拍了半晚上后背才拍出来，你们扭头就把救命恩人赶出府，简直是忘恩负义，欺人太甚。”那尚书夫人继续嚷道：“你现在就开始贪图程家的家财了，把你撵出去也是你活该。我倒是看出来你是个有心机的，为了攀龙附凤，先是自己主动把自己卖进了尚书府，现在又进了丞相府。我没想到你手脚不干净，编故事美化自己的能力也是1顶1。”我冷笑：“你就祈求你儿子没事，若你儿子有事，你就算跪在地上求我，我也不会答应。
还没等婆母说什么，那照顾季怀川的丫鬟便奔了进来。夫人，夫人，公子醒了。那丞相夫人一拍掌，喜出望外。我就知道桃枝是个有福气的，她才刚嫁过来，我儿就醒了。你说她偷了几个金镯子？不过是几个金镯子，待会我就送她几个。行了，尚书夫人还是请回吧。我跟着婆母走到了房内，季怀川果真醒了。我们一进去，他便睁开了眼睛，只是整个人都格外疲惫，毫无精神。不许为难他。他的目光落在我的身上。他强撑着说完这几句话，又昏了过去。婆母上去攥住他的手：“我的儿啊，你醒了怎么不多和娘说几句话？也罢，你好好休息，等你好了再和娘说个够。”我两只手各戴了2个大金镯子，喜滋滋地朝季怀川炫耀。大金镯子4个，我楚桃枝也有今天。季怀川躺在床上，依旧没有任何反应。我一定好好照顾好你，到时候你醒了，你就大手一挥说：“那个楚桃枝，感谢你的救命之恩，你身份低微配不上我，这是1万两白银，你拿着出府吧。”然后我就拿着这1万两白银出府，买上3个精壮后生，再买上200亩良田，白天让他们给我种地，晚上让他们给我暖被窝。要是我到时候生了娃娃，他们仨到底谁是爹呢？我一边给他喂青菜瘦肉粥，一边喜滋滋地畅想。季怀川突然发出剧烈的咳嗽，我赶紧放下碗，给他拍背，又给他擦干净了嘴。青菜瘦肉粥是我让厨房特意做的，我看了之前季怀川的吃食，一天3顿，几乎顿顿是白粥，确实是好刻画，但是也没什么营养。晚上我联想到白日里婆母的说辞，季怀川一直迟迟不醒，莫非是伤口没长好？若是伤口没长好，村里倒是有不少土法子。我挑了灯，想要扒开季怀川的衣服看看，他死死地拽住了衣服。我什么也不干，就看看你的伤口。他一个病人，哪有我一个干惯了农活的女人劲大？没几下我便剥了他的衣服，他的左腹处又一道红色的斑痂，我用手摸了一下，已经长好了。然后我就看着他赤裸的胸膛，咽了一口口水，又看着他那张堪称绝色的脸。那个，你身上还挺白。然后我慌忙给他把衣服盖好，又给他拉好被子。我喝了口冷茶，又贼头贼脑地摸过来。你应该暂时醒不了吧？那个，我亲你一口不要紧吧？你放心，我可不是那种放浪的女人，那程静我可没亲过。我好像对你一见钟情了。那程静长得也不错，我也一见钟情了，主要是就她就花了半晚上，还没来得及亲就被赶出来了。见他不说话，我连忙道：“你不说话就是答应了。”我喜滋滋对着他的脸亲了一口，然后躺在他旁边，拉上了被子。小手冷得哟。然后我美滋滋且心安理得地攥住了他的手。我精心照顾了季怀川半个月，照顾的他脸上也有了些血色，身上看起来也没以前瘦削了。这日我继续给他喂饭，一边喂饭一边编故事。那3个年轻后生争抢我，我一进屋便看见一个后生赤条条地躺在我的被窝里，郁郁害羞地看着我。那厨房里还有个光膀子穿围裙做饭的后生，前院里也有个光膀子劈柴的后生。我的孩子出生后，他们3个人抢着做爹。还没等我继续编下去，季怀川睁开了眼睛，他那双寒潭般的眸子盯着我，声音沙哑：“叫父亲母亲来。”我嫩言：“你醒了。”公公和婆母坐在床边，我一脸犹疑地看着季怀川，也不知道我刚刚那番言论他听到没有。季怀川虚弱地靠在床边：“父亲，
母亲，孩儿让你们担心了。如今我已经醒了。我那公公面带喜色，走到季怀川身边的时候，脸色却又垮了下来。你还知道醒？你知道这些日以来，家里为了你耗费了多少人力物力？这些换成银子，能救多少平民？你倒不如一开始就死了的好。季怀川的眸子骤然暗淡。婆母拽着公公，不让他继续说。公公一脸不忿：难道我说的不对吗？婆婆赶紧转移话题，唤我过去。桃枝，你过来。我迟疑地走过去，婆母介绍道：怀川，你迟迟不醒，这是娘为了冲喜给你娶的媳妇。桃枝是个好的，照顾你很是用心。我磕磕巴巴：见过夫君。季怀川面上没什么表情，只是扫了我一眼，就移开了眸子。他这次是真醒了，我在给他喂饭的时候，他就睁着眼睛看着我。我劝慰他：你爹就这样，说话难听。你不醒的时候，他天天拿着你娘的帕子偷偷哭呢，给你娘帕子都哭湿了。季怀川笑了出声，笑得很是难看。他不醒的时候，我话还挺多，他醒了，我却突然不知道说什么了。我憋了半天，憋出一句：你怎么突然醒了？我再不醒，我怕3个精壮后生满足不了你。季怀川的嗓音有些低沉，像是有个小钩子一般，听得人心里痒痒的。我目瞪口呆。既然你都听到了，那岂不是我偷亲你？你也知道。他脸上突然带了一丝可疑的红晕。晚上睡觉也成了问题，我的手脚放哪都不自在。我和他商议，不如我打地铺吧。原来怎么睡，现在还怎么睡吧。我躺在床上，手脚都不敢动，格外僵硬。季怀川倒是本来睡觉就老实，一晚上都一动不动。晚上我睡懵了之后，一把抱过季怀川，然后把腿架在他的身上，然后他动了一下，我醒了。我尴尬了。不好意思，我睡觉很老实的，刚刚是睡习惯了。早上喂饭的时候，我心不在焉地喂完他，然后对着他的脸亲了一口。真乖。然后我愣了，他也愣了，占人便宜占出习惯了。他那双眼睛望着我，我一脸尴尬。然后我丢下碗。这屋里好热，我出去凉快凉快。我坐在院子里的石头凳子上，望着天空。季怀川都已经醒了，季家怎么还不把我赶出去？这次我已经学精了，我偷偷藏了一部分银两在府外，等我出了府，日子还不是过得蒸蒸日上。我问季怀川：你什么时候把我赶出去？1万两白银，你要是觉得多的话，5000两也可以。见他一言不发。3000两也行。我咬咬牙。1000两也行。他还是一言不发。我哭丧着脸。我没有功劳，总有苦劳吧？你随便给我几百两吧。做状元夫人不好吗？你为何总想出府？我季怀川岂是那背信弃义之人？既然已经娶了，便要从一而终。你是诗书满腹的状元郎，我只是个大字不识的村妇，咱们2个不合适啊。知道了。季怀川不知道和婆母说了什么，婆母连连点头。我以为他终于大发善心，要放我出府了，谁知道婆母找了许多人来，为我一一介绍。桃枝，难得你有上进心，这位女夫子许曾婉是请来教你读书认字的，吴嬷嬷教你些世家的礼仪。怀川已经醒了，倒不需要占用许多精力来照顾了。我简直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我每日上午要学读书认字，下午学礼仪长家。我一直觉得那许曾婉对我有隐隐约约的恶意。夜里我问季怀川：我一日学20个字，算慢吗？
季怀川沉吟片刻。对于你这种大字不识的初学者来说，不算慢。许增婉动辄冷脸看着我，不然就是说我蠢笨。很快我便知道那恶意从何而来。你不过是个无知的乡野村妇，若不是季怀川落了难，哪能轮到你嫁给他？那季怀川分明和那工部尚书家的千金宋清雅两情相悦，都是你的介入，拆散了一对有情人。我简直是目瞪口呆了。那宋清雅现在嫁人了？未曾，她一直在等着季怀川。我喃喃道：好一对有情人。那你还不快自请下堂，给宋清雅腾位置？我简直要被许增婉的逻辑震碎了。我好不容易在丞相府过上好日子，如今却要为别人的爱情让道。他们失去的只是爱情，我失去的可是富贵荣华。但我天性心善，而且脑子好使。这样吧，我有一个两全策。既然那宋清雅对我相公情根深重，但你也知道，季怀川相貌英俊，文韬武略，才识过人。许增婉点点头。我捂着心口。通过这些日子的相处，我也深深爱上了他，但我不愿意拆散这对有情人，所以只需要1万两就可以买断我的爱情。我自愿退出这个家，来成全他们。许增婉都快气得摔倒了。1万两，你算什么东西？季怀川站在我身后，对着许增婉冷笑。你又算什么东西？对着我夫人指手画脚。我总觉得脊背生寒，他看着我。夫人，我们的账，待会我再跟你好好算。我立马扑到季怀川怀里。夫君，你别被这小贱人挑拨离间了，我根本就离不开你。1万两是我能想到的最大数额了，我这是为了劝退他，让他知道我们的爱情坚不可摧。许增婉简直目瞪口呆。好一个变脸！季怀川环着我的腰，对许增婉言道：我们季家不需要一个不尊重少夫人的夫子，你可去账房那边结清银子，几日之后你不必再来了。许增婉这才知道害怕。我都是受了那宋清雅的挑拨，我家中还有母亲要供养，好不容易寻得这一机会，以后我定然敬重少夫人，还望季大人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即使你面上敬重，心中也自然有怨气，不必求情了，我们季家不会留你这样的人在家里。许增婉走的时候，仍旧是1步3回头，看我的眼神全都是怨恨和嫉妒。等许增婉走了，季怀川一双大掌掐着我的腰，将我扣在桌子上。1万两白银，夫人倒是公平，不管是问谁，都是要这些。他的神色突然黯淡。夫人就那么想出府吗？就连夫人也想抛下我是吗？夫人莫受了他人挑拨，我与那宋清雅什么关系都没有。你要随我去看我从小生活的地方吗？季怀川随我去了兴安坊，本地最下等的贫民住的地方。我从小便住在这里，我是孤儿，靠着东家一口西家一口才喂了起来。特别是宋大娘，我吃她家的东西最多。上个月她被贵人家的马车撞了，却没有看清到底是被谁撞了，腿断了。我们所有人都凑了银子，却依旧不够治病的钱，所以我做主把我自己卖了，给程进冲洗，总比做丫鬟的好。还没等我把钱烧回去，就被程家夺走了。好在我又把自己卖了第2次，把钱烧了回来，买上了药。刚下完雨，地上满是污泥，我看着季怀川的锦靴，犹豫道：要不我背着你？季怀川自然是拒绝。我一个男人怎么能让自己的夫人背着？我们走进了巷子里，他的锦靴沾满了污泥。巷子里的人和我打招呼：桃枝。
然后又把讶异的目光落在季怀川身上，他实在和这里太格格不入了。我带着季怀川到了一处低矮的民房，里面有些阴暗，也格外潮湿。宋大娘就在里面。我进去之后，她躺在床上，看面色应当是不错。我委托了别的邻居来照顾她。我絮絮叨叨：“大夫给你开的药要按时吃，看到他没？”我扯过季怀川：“这是我相公，他家里富裕得很，指头缝里随便露一点，够你吃500年的药。”宋大娘佯装要打我：“你诅咒我是不是？”然后眯眼看着季怀川：“你这相公不错，长得够俊，可惜了，身板弱了些，也不知道身上有没有劲。”然后他凑近我，自以为压低了声音：“你们俩睡过没？”宋大娘有些耳背，所以她即使压低了声音，也是震天响。季怀川一时之间不知道应该看哪里，表情格外不自在。我也好不到哪里去。宋大娘浑然不觉：“你说啊，年轻人的事你少管。”我帮他把家里的脏衣服都洗了，又晾上。和季怀川回去的时候，我问他：“你知道穷人1个月要花多少钱才能维持生存吗？”他疑惑道：“3两。”那可能是一家子1年的花销。100文，买最粗劣的粮食，熬成糊糊，分3餐吃。新安方的穷人大都衣衫褴褛，他们不能去做工吗？可以，要从天刚明做到天彻底黑透，每日8文钱，顾不了一点家里。季怀川若有所思地看着身后低矮的窝棚：“你做官，要做个好官，做个让百姓吃饱穿暖的好官。”从新安方出来，我手里握着一块布，是宋大娘给我的。她从撞她的车上扯下来的帷幔。我穿的朴素，拿着那块帷幔，到了宋大娘被撞的地方，周围有许多商户，我挨家挨户问过去，众人皆讳莫如深。有人劝我：“达官贵人，我们是得罪不起的，趁早算了，也省了时间。”然后我便看到了那辆马车，正好帷幔缺了一角，若不仔细查看，定然不能发现。那前边的人拿着鞭子在一旁开道：“滚远点，都让让，我们小姐要过去。”路边的摊子都被掀翻了好几个，然后我便知道了，马车上是工部尚书千金许增婉口中季怀川的意中人宋清雅。如此飞扬跋扈，却又无人敢管。对着那辆马车，我露出极恨的眼神。那旁边的商户告诉我，每逢初1、15，他便要从这里经过，每次都得掀翻几个摊子才行。我从街边买了4个肉饼，抱着回到车上。季怀川的车停在拐角，格外低调，没有任何装饰，所以他没看到宋清雅的马车。上车之后，对着季怀川漾起一个笑容：“这肉饼最好吃了，我曾经在地上捡过一个。”“捡的？”我浑然不觉季怀川眼神中的错愕。“那肉饼不脏的，那小孩才咬了一口就丢了。我捡回去，和宋大娘你推我让，一人一口，慢慢吃掉了。”我让季怀川尝那肉饼，他只是尝了一口，便摇摇头，不愿再吃了。那肉饼是猪肉大葱馅的，正热，冒着白色的徐徐热气。我吃的是他咬过的那个，在他错愕且震惊的眼神中，吃得格外的香。若不是季怀川看着，我定然要嘬一嘬手指，手指上还有肉饼的油香呢。然后季怀川掏出帕子，将我2只手握在掌中，擦了个干干净净。还剩3个肉饼，正好睡前吃上，肚里有粮，晚上便可睡个安稳好觉。我摸了摸肚子上的肉，这几日我在丞相府吃得格外好，身上都风韵了不少。
女夫子没了，现在由季怀川亲自教我。然后我就发现，那女夫子不过是言语攻击。季怀川总是一脸冷肃，只要我写错一个字，他便阴沉着一张脸。错了，把手伸出来。我伸出手，他拿着戒尺，对着我的手心就是一戒尺。我疼得龇牙咧嘴，掌心当即就红了一片。一上午便挨了3戒尺，掌心还发麻。好在下午季怀川便出门了，他回来的时候，我正爬上树上够毽子。吴嬷嬷告了假，下午我与院里的丫鬟踢了一下午毽子，正好把毽子踢到了树上。他一回来，我赶紧从树上下来。那毽子从树上掉下来，正好落在季怀川面前，院里的丫鬟作鸟兽散。我吓得不敢说话。季怀川手里提了包东西，面无表情地进了房间。那包东西被他放在了桌子上。晚上我和他睡觉时，我背对着他，一言不发。第2日还是他教我，我坐在桌子上，头顶上他刚徐徐说出那句错了，我便猛然收回了自己的手，然后他抛下一句：今日不打手心了，你自己学吧。我见了那宋清雅一面，原以为她应当是飞扬跋扈的，但却是楚楚可怜。季怀川端着茶杯，徐徐地喝了一杯茶水。那宋清雅长得格外好看，如同那画中走出的仙女一般，哭得梨花带雨。怀川，听闻你生病，我便一直想来看你，但却一直被父亲母亲拘在家中，如今一有机会，我便逃了出来，却没想到听到了你已经娶妻的消息，我们终究是要错过吗？季怀川一言不发。今日已经是13了，上次出门看宋大娘是初1。我原本是躲在檐下听，正好有下人看到我，叫了一声少夫人。季怀川这才站起来，对着那宋清雅开口：宋姑娘请回吧，怀川已经娶妻。我匆忙躲回房间，看到了桌子上的那包东西，是2包点心，从未见过他吃点心，所以季怀川给我买的。14日的夜里，季怀川已经熟睡，我便出了门，到了宋大娘出事的那条街上后，我偷偷将路上的青石砖都撬到松动，有些地方我还特地拿走了几块青石砖。我做这一切，完全忽略了在街角跟着我的季怀川。15那日，我跟季怀川告假，说要去看宋大娘，出了门，一早便躲在暗处。清晨摆摊的人逐渐多了起来，众人都在怪，究竟谁把路搞成这样，但无人重新规整那些石砖。我一直等了很久，等到彻底失望，准备回丞相府的时候，那辆马车出现了。依旧是前边有人开路，依旧是极快的车速。马儿行到被我毁坏的那段路时，前蹄陷入青石砖路的缝隙里，惯性使得它带着马车一下子掀翻在路上。那马车瞬间4分5裂，宋清雅被摔了出来，浑身是血，在路边哀忧。但无人敢靠过去帮他，一方面在路边摆摊的人没几个人不讨厌他，另一方面都怕惹祸上身。我欲离去，一回头正好看到季怀川在拐角，然后我便看到一辆马车停下来，从马车上下来那程进正探着头准备看热闹。真是冤家路窄。我急中生智，当即拉住了季怀川，抱着他的胳膊，指着程进恶狠狠道：相公，就是他，忘恩负义，将我抛弃，干他丫的！程进顿住脚步，他仔细辨认了一会，才意识到我是谁。楚桃枝，你怎么变好看了？季怀川护住我。程兄病好之后，就将桃枝赶了出来，确实是小人行径，非君子所为。但若非程兄这么做，我又哪能取得桃枝？真是要谢谢程兄。
季怀川，你是状元又能如何？还不是要捡我剩下的女人？不知程兄如今是什么身份？好像举人也没考上吧？陶之可是福星，若不是陶之，程兄你哪还能有命在这里骂人？程家也应当是一片缟素了。若不是陶之，我也不能好得那么快。没了陶之，以程兄这性情，若是再惹出什么祸端，只怕是再难自保。你，程进简直气得要跳脚。等我再回头看到巷口时，宋清雅已经不见了，只剩了那辆七零八落的马车。季怀川望向我的时候，我总觉得他的眼神中好像隐隐藏着探究。晚上，季怀川突然告诉我，宋清雅今日马车出了事，2条腿都摔断了。我强压住唇角的笑意，问他：“哦，怎么会那么不小心啊？那夫君可是要去探望他？”季怀川不顾我的问题，继续和我讲。听闻是他常经过的路段，路面被人动过。他问我：“夫人就没什么要和我说的吗？”我心下一沉，难道季怀川是看出什么了？不可能，我脸色尴尬。没有啊，我又不认识他，哪有什么好说的？若夫人不肯说实话，那为夫又怎么替夫人遮掩一二？季怀川的目光落在我身上，像是将我看了个清清楚楚一般。我当即慌了。我承认是他的马车撞了宋大娘，我为了报复他，所以动了地上的青石砖。哦，我还以为夫人是报复情敌呢，原来不是为了我。我与那宋清雅毫无干系，原先他家有意与我家结亲，我出事后，他家便赶紧和我家划清干系，我季家怎会和这种人家结亲？那砖路我已找人恢复原样，他们查不出什么东西来，下次切不可如此莽撞。一大早醒来，许增晚便在门口闹，季怀川被堵在门口。宋清雅没了双腿，她现在还能嫁给谁？你是个男人的话，就应该娶她。我冲出去，掏了掏耳朵。没听错的话，你是在逼一个有夫之妇娶妻？你的书都读到狗肚子里了吗？还懂不懂礼义廉耻？你这个村妇根本就配不上季怀川，季怀川娶你简直是耻辱。我配不上，难道你就配得上了？我恍然大悟，原来你是爱慕季怀川，觉得自己配不上他，所以你才找了一个你觉得能配得上季怀川的替身。真是感天动地的爱情。季怀川面色如墨，我已娶妻，且我与那宋清雅毫无干系，如果你再在这里闹下去，我只能让人将你打出去。不是的，你在口是心非，你爱的就是宋清雅。许增晚被家丁拽了出去，他刚走出去，程进便迎了过去。婆母找到我说公爹找我。公爹毕竟是当朝丞相，有种上位者的气质，他朝我点点头。陶之，你虽然家境不佳，不懂礼仪，但我们季家娶了你，就会从一而终，不会再娶别人。以后你就代表季家的门面，你要早日学会读书认字和世家礼仪，不要在外面给季家丢脸。公爹一脸威仪，我反驳他：怪不得季怀川的伤口早就好了，却不愿意醒。公爹错愕：什么？他身上背负的东西太多了，笑道：家族荣誉，只要有一点小缺点、小错误，就要被放大，就要等待指责，这样的人生也未免太无望了。您少指责一点季怀川，他也会多开心一点。公爹陡然抬高声音：放肆！我也是你能指手画脚的。你们季府门楣太高，我高攀不起。既然如此，不如让我和季怀川和离吧。他另娶高门贵妇，我另嫁市井小民。之前季怀川伤成那样，
正是需要恢复的时期，却依旧顿顿白粥。就是因为他的祖父去世，要守孝如素3年，一直等我嫁过来，擅自给他添了肉，他的身体才逐渐好转。更可笑的是，我问了丫鬟才知道，季家所有人饮食都是正常的，只有季怀川需要守孝。季怀川扣住我的手，我不同意和离，桃枝是我此生认定的妻子。公爹气得跳脚，你们1个2个是想气死我不成？晚上我和季怀川躺在床上，一人1个被窝。我想通了，这个季家会像蛇一样死死缠绕着我，我肯定是和离不了了。我的3个精壮后生永别了。季怀川虽然瘦弱，也不知道行不行，但胜在长得俊朗，脾气也不错。我赤条条地钻进了他的被窝，软着语气叫他夫君。季怀川有些僵硬地嗯了一声，然后我用我带有薄茧的手探进他的衣服里，对着他的胸口开始揉了起来。季怀川闷哼一声，问我可以吗？我直接堵住了他的唇，身体力行告诉他答案。然后我便知道了，有些人只是看起来瘦弱，其实有劲得很。到最后我跟他说可以了，季怀川偏又不知厌足的再来一次。我们一夜要了3次水，我都能想象出公爹翘着胡子骂我们不知节制的样子。第2日季怀川摸上我的时候，我问他，我们要不要试试在桌子上？他迟疑，是否太过孟浪？反正又没人看到，你不觉得今夜这月光正好？我又贴在他怀里，娇娇地叫他夫君，他还是不同意。我道，还是和离吧，和离之后我可以找3个精壮后生一起在床上。桌子变桌子吧，但仅此一次。我就知道夫君最疼我了。只要有第1次，便有第2次，有了桌上，便有窗边。季怀川伤好后，便去赴任了。陛下问他想去哪的时候，他点名要去工部。工部毕竟又累，升迁又慢，陛下也颇有些意外。直到季怀川呈上了一份兴安坊改造计划，耽搁多年的兴安坊改造终于提上日程。等改造完，还有木匠、铁匠、纺织工坊。到时候兴安坊的原住民都可以来这些工坊里做工，还可以获得一份收入。每日天不亮，季怀川便要出门，一直盯进度到天黑才回来，1个月便从一个白面书生晒得肤色黝黑。然后我便发现，这样也没什么不好，毕竟他身上还多了肌肉，手感更好了。只是脱下衣服来，色差对比惨烈。公爹先是嫌弃季怀川干的工作不上台面，等兴安坊建起来，百姓不用再住在漏雨的窝棚里，不用出门便走全是泥浆的路。这一切都是季怀川争取来的。公爹的眼神中也逐渐露出一丝欣赏。我出门时便注意到一个人在跟着我，等我回头的时候，那人却又躲在了暗处。我先是走到了闹市，终于看清楚了，那人是程进。我越走越偏僻，直到走到了一处森林边缘，费力地掀开了石板。这是一处地窖，冬天农民来储存粮食。等程进凑过来，我一个闪身，他咕咚一声掉了进去。如今窖里没有粮食，凑巧的话，几个月都不会有人途经这里。他哎呦了一声，然后在轿子里大喊：“楚桃枝，你这毒妇，快拉我上去！说，谁让你这样做的？有什么目的？不说的话，你就在里面吧。”是许增婉，他说：“你是我的女人，就算被赶出程家了，你也不应该另嫁他人，而是要为我守节。楚桃枝，你凭什么嫁给季怀川？你就应该在程家当个贱妾。许增婉现在在哪？我凭什么告诉你？
你不说的话，便待在里面吧。我说，他在城郊的破庙里，一会我绑了你，和他在城郊破庙会合。只要你做了我的女人，那季怀川肯定不会再要你了，你也只能乖乖做我的贱妾。我们成家，你能高攀上，也是你的造化。知道了。天色已经擦黑，我把石板扣住，不顾程进的咒骂，换了身衣服，挡住了脸，故意压低了声音。许增婉果真在那破庙等待。我告诉他，程公子已经将那楚桃枝捉住了，他换了个地方，叫我带你过去。我把许增婉带到地窖那里，告诉他就在这石板底下。他指挥我，你给我把这石板掀开。见我无动于衷，他才无可奈何地把石板掀开。刚掀开石板，我便一脚将他踹了下去。你那程公子也在下面，你们正好可以团聚了。然后压住了石板。我心虚地回到家中时，还好季怀川还没回来，我松了一口气。不知道程进还能活几日。很快我便知道了。程进和许增婉命真不错，正好有猎户路过那边，听到了许增婉的呼救声。他俩人被救上来的时候，许增婉还有气，但没过多久，许增婉便一命呜呼了。程进身体好些，保住了一条命，许是地窖里的废气吸多了，他整个人都变得痴傻。我出门时，程母跪在地上求我。楚桃枝，我程家就只有这一个儿子，你若是能让程进恢复正常，我便是把整个程家都给你也行。我吓了一跳，他继续说道：你当日说让我跪下来求你，我程家比那丞相府富庶，你跟我回去吧，求你了。我摇了摇头，恕我只是个爱财的江湖骗子，实在是无能为力。而且我总不能揣着丞相的金孙再嫁你家吧。我摸了摸如今还很平坦的肚子。季怀川喜出望外地扶住我。桃枝，你怀孕了。程母一脸垂头丧气地离开。我生下季准之后2个月，季怀川讳莫如深地告诉我，那程进痴傻，程母年龄大了，不能生育，程尚书养了外室，想再生一个。被程母知道了，2个人大打出手，程尚书一不小心把程母打死了。那外室也迟迟怀不上，程尚书一时之间想不开，也吊死在了梁上。我出门的时候，程家一片缟素，只有程进还在那笑嘻嘻地嘬着手指。宋大娘的腿恢复得不错，已经能拄着拐棍，一瘸一拐地行走了。她便提着篮子鸡蛋往丞相府里送。我一边觉得好笑，一边拿些果子点心招待她。她一边咬着果子，一边瞅着我肚子里的2胎。我就知道桃枝你是个有本事的，这样的高枝都被你攀上了。